那就黑大选过后，黑金议题也引发了关注。日前政院版的扩大排黑参选修法草案出炉，不过由24名绿委所联署提出的草案版本，是要求把选罢法当中选举公报要列入学历的项目给删除，主张不应该强制要求揭露学历。被蓝营立委抨击说，这个提案一定会被外界检视，更在立法院的程序委员会给挡下来，暂缓列案，没有复委。选举公报上载明着候选人的学历、经历以及政见，选民可以透过公报了解候选人的背景。由于大选期间候选人学历议题成为攻防焦点，选后行政院版的扩大排黑参选的修法草案，排除有黑金、枪毒前科者参与公职，由24位绿委提出的草案版本，却要求把选罢法中选举公报要列入学历的项目删除，主张不应该强制要求揭露候选人的学历，还要求加上前科，引发讨论。民众知的权利非常重要，而且相关民进党委员的提案，甚至于把有前科都要放进去，却把学历拿掉，其实真的非常的可笑。我觉得真的此地无银三百两。蓝委质疑提案人中就有面临学历问题的绿委蔡适应批评，这样的提案外界一定会检视。而根据选罢法规定，候选人公布在选举公报的学历资料，学士以上的学位应该要检附证明文件，国外学历者要检附外管的国外学历证明文件。好像把学历拿掉，有一些问题，而且也在质问说，这是不是民进党的态度？我们个别提案都是可以到委员会大家共同来讨论的，那倒不一定要在程序委员会就把它挡下来。求学上面的一些专业性，不管是公职或者是首长的选举，也都是代表你有这样的一个专业知识。我觉得这个不是说不能列在公报上面。过去在公共政策参与平台上，也有民众提案选举公报上不要刊登学历，没有通过。曾经参选立委的学者施正峰，就因为来不及提供国外学历的证明，导致公报上的学历部分因此空白。这民众也是很奇怪啊，草包啊把它弄成好像就是一个学位很高，洗学位啊。现在你已经不是在野党，不是反对党，已经执政党了，还在玩那种暗度陈仓那个东西，太可笑了。不过施正峰也批评，在此时机点，绿营想要修法排黑，却想要把公报上的学历拿掉，暗度陈仓，非常不应该。而这个提案20号在立院程序委员会中被蓝委挡下，暂缓列案，没有复委。记者陈嘉欣、谢振宁台北报道。